感恩宇宙天地，感恩太阳公公，感恩太阳圣德老师，感恩云院长，感恩品珍美丽的主持人的邀约我是来自彰化的王公我是来一个就是世代同堂的大家庭就是因为在3年前因缘际会就是我的先生大概一二十年了就是在外面就是都有女人后面这一次呢比较严重，就是干脆住在外面，他晚上呢几乎都去那里就是白天再有回来在这当下当然是每一个女人所没有办法承受的在我小儿子就是要结婚了我就跟我的女儿说，我打算在你就是弟弟结婚以后，我就跟你就是老爸离婚我女儿当下也不知道该怎么样，就是对我讲她就先去买一本《超级生命密码》来看然后参加精英会，然后就是先来就是族群里面了解这个系统到底对我有没有帮助后来呢，他就去网络买一本《超级生命密码》来给我看，就是还带我去彰化的分享会当时他要带我去的时候，我就跟他讲说，没有用的啦老妈的心已死就是你在讲什么我也听不进去所以我不想去。他就跟我讲说，你干嘛想那么多呢你就当做跟我出去走一走嘛，而且我跟你讲，那个分享会不用钱哦，他就一直就是一直怪由我去就对了哈。去到那里呢，我就看到就是现场的志工呢，非常的就是贴心哈，也让我觉得非常的感动。进去到里面呢，就感觉到一股就是很强的能量哈，我不但有听，而且从头听到尾哈，而且还听得入心入灵。回来呢，我还可以讲述给家人听，说我听的内容是怎么样哈。在路上，我女儿就跟我说：“妈，我问你一个问题哦，你是离婚比较快乐，还是没有离婚比较快乐？”当时我就毫不犹豫就跟我女儿说，对我来说，两者都不快乐。他就跟我讲说：“那你为什么还要离婚？”我听到这里呢，感觉好像一巴掌打过来瞬时间镇住了，而且好像也整个清醒了那天回来之后，我就开始在思考我该怎么走下面的路而且我听到那个分享会里面就是有很多人的就是故事，其实不是我最可怜哈，他们都能够做到，我相信我也可以哈，所以我选择相信太阳圣德老师选择相信超马这个系统，我就开始把老师的音档还有蔡礼新老师的《弟子规》还有就是《了凡四训》还有老师的歌曲书籍哇，全部排满我整个的，就是时间哈。包括晚上有时候想东想西睡不着，我也是在听哈。我觉得听老师的音档就是给我一个莫大的鼓励哈。他虽然不会讲安慰的话，可是他讲的话都是一针见血的话，就是会让我就是反省，反省我们现在所做的一切有用吗？所以老师的话就是对我非常的振奋作用。而蔡礼新老师他的音档我听了之后，我就有一种法喜充满，听了的感觉就有一种非常好的一个洗涤心灵的那一种作用，老师的歌曲呢更是疗愈，当我听着听着，这种心情就不会那么的差哈，说实在的，我自从加入差马以来给我的感觉是，
就是只要你全然相信呐、啊，其实一切就会如同你想的那么的美好哈。再来就是我加入大概一年多哈，我女儿就把我加入那个族群啊，我在族群里面呢、啊、就有看到人家的分享啊，还有听到素民的分享，我听着听着就觉得说大家做心法呢、啊，就对他帮助蛮大的哈。我就开始落实做心法，当我开始就是落实做心法的时候，就开始有一些就是礼物进来哈。第一个礼物呢，就是我可能负能量比较强哈，晚上睡觉的时候总有一股力量就是会一直压过来哈，压得我就是眼睛张不开，然后说话说不出来啊，全身也不能动，我都会非常的害怕哈，然后就一直念阿弥陀佛哈，啊，后则是退了之后，明天还是再来这样子。啊，后来我在网络公修课呢，有听到太阳圣德老师在缘起说，如果你在紧急的时候，你就叫我的名号哈。当时那个念头一闪过呢，我就一直叫太阳圣德老师，叫得很快哈。而这股能量退了之后，从此就没有再来。真的非常感恩，让我能够好好的睡一觉，真的非常感恩老师。在这里我非常笃定哈，太阳圣德老师在就是另外那个世界呢，一定相当的分量哈，所以负能量呢，对他有相当的敬畏，这是我笃定的地方。第二个礼物呢，就是每次我做太阳心法的时候，总是观想不到太阳啊，我就到楼顶上去，就是看太阳在做心法，结果去到楼上，因为做好要下来啊，楼上很亮啊，那个楼梯很暗哈，结果也没有踩到楼梯，我就直接从上面直直的滑下来哈。啊，当时呢，很感恩的是，我竟然没有跌倒，也没有受伤哈，只是手下意识的从旁边抓了一下，有点擦伤而已，人都没有怎么样哈。当时我的心头就开始感恩了啦哈，感恩太阳公公，就是给我大事化小，小事化无，就是帮我拨转，我就非常的开心哈。第三个礼物呢，是因为我是做面包的哈，开面包店呢需要执照。我两个儿子呢，就是当兵回来结婚之后，我现在有三个孙子哈，回来之后就。他就说他们两个要去考证照哈。当时两个就相邀一起去考。那个最小的儿子就跟我说，妈，你们超马有没有什么法宝啊，可以就是帮助我考上这样子。当时我刚好去参加就是老师的那个疗愈课程回来哈。我就有两本那个精装版的那个超级生命密码那个大本的。我一人给他们一本，然后跟他们说，你前三天的晚上哈，就是要睡觉之前呢、啊，你就对这一本书祈祷，你就说我是某某人，我要去哪里考证照，要考什么证照啊？拜托太阳圣德老师，就是帮助你这样子，帮助你考上。我然后要睡觉的时候呢，就放在枕头下睡觉。我两个儿子呢，也听话照做哈。第三天就是要去考试的时候，去到考场打电话回来跟我说，他非常的紧张哈，两个人一直相邀跑厕所这样子。我就跟他说，你不要紧张哈，你只要在心里面啊，就是叫着太阳圣德老师的名号哈，他就会让你镇定，不会那么紧张。我就这样跟他讲，两个人就一直念太阳圣德老师的名号，就很成功的把证照抱回来，哇，这是给我最大的礼物哈！我都非常的感恩，感恩天地，感恩太阳公公，感恩太阳圣德老师给我这么大的礼物，真的非常的感恩。第四个礼物呢，就是让我离苦得乐哈！我本来的心是苦的哈，可以说我的人生是黑白的啊，这么长的时间以来啊，
我对我的先生可以说非常的绝望，但是自从加入萨满之后，老师给我的疗愈啊，对我来说就是发挥了很大的作用。我现在的心哦，不会再痛苦，也不会再难过，而且每天面对我的先生啊，我不但不会给他脸色看哈、哦，而且我也不会对他说态度不好，都不会。我就把以前的事情啊，就像太阳社的老师所教的，就是把它丢掉哈、哦，啊，我重新过我的日子。我相信呢、啊，啊，萨满系统呢、啊，可以让我这个家呢、啊，能够更振奋哈。哦，我也希望说我在这个家庭啊，能够当一个小太阳啊，啊，能够让我的小孩、我的媳妇、我的孙子，还有我的公公婆婆，都能够过快乐的日子啊。以前呢、啊，啊，我总是有时候会跟我先生吵哈，啊，跟他吵的时候，他就开始骂大骂小哈、啊，就是全家人都遭殃哈。啊，可是啊，自从我不跟他吵之后，整个劲就转了哈。他现在可能对我有点感恩吧哈。啊，我在楼上听精英会的时候，他还会切一盘水果，就是上来给我吃，说：“啊，你听课很辛苦啦，这盘水果给你吃哈。”当下我也是感恩他啦哈。啊，感恩他啊，没想到对我的态度差这么多哈。啊。再来就是啊，当我整个劲转了之后，我的小孩呢的态度也都改变了哈、啊。真的对我来说，我觉得真的啊，就是差很多哈。啊，我的孙子呢算是受惠最多的。我自从学了《弟子规》啊，我都会教导我的孙子啊，怎么样落实《弟子规》。现在的我的孙子呢，就是如果啊看到他阿公就说：“阿公我爱你哦。”哇，他阿公就非常的开心哈。啊，他阿进在厨房煮菜呀、啊，他就会说：“阿进，感恩你，感恩你每天煮菜给我吃，感恩你。”他阿进就非常的开心。我帮他洗澡呢，他就会说：“阿妈，感恩你每天帮我洗澡。”哇，真的那种感觉真的很开心哈。啊，我也是希望说啊，借由我的所学啦哈，能够啊应用在这个家庭里面哈，让这个家呢能够更就是更圆融啊，就是能够更幸福哈。我的孙子呢，虽然刚开始在讲的时候会觉得诶假假的哈，可是讲着讲着，他现在诶觉得好像诶满口都是感恩哈。然后心里面也都是感恩，这不就是最好的写照吗？从小就开始教导他，以后他的人生是多么的幸福，哈啊！所以我总觉得啊，就是教导要胜于死啦，哈！从小教导是最好的，哈，让小孩子能够吸收啊，间接的哈，就是也可以教导我的小孩还有媳妇，哈，因为他的小孩的所作所为，他的言语也会带动大人的一些思维哈。这是我觉得，哎，在这个家庭里面啊，这个超马呢，对这个家庭还真的哎发挥很大的功效，也是我觉得我修到现在，我觉得非常的开心，真的一个丰硕的成果哈。啊，我再分享一个，就是啊，有一次的那个，就是因缘际会啦哈，我有请一位师姐，就是佛教的师姐啊，她来就是我这边工作哈。她那时候看到我的经这么苦呢，她就啊教我怎么念，就是教我怎么念念经啊，怎么回向。她希望说能够帮助我啊，就是让我能够境有所改变哈，可是也没什么，就是也没什么改变了哈。我虽然很诚心诚意也没有用哈。啊，后来呢，
就是他带我去那个佛寺啦，举办一个什么大法会哈，什么类似什么璀璨的那种大法会哈，里面所有的就是规模很大，就是拜了很大一个场面，就是费用全部我支出这样，然后我也很诚心诚意去跟拜哈。那时候一直拜拜的哈，两只脚都没办法走路哈，真的是那时候我也是忍住了哈，想说既然要忏悔嘛，要对我的过去生的负能量忏悔，我就是要诚心诚意啊。但是回来之后呢，说实在的，我的境并没有改变哈，还是老样子。那时候那个师姐也对这样子一直跟我说对不起，我说其实。你也是蛮尽心尽力的啦哈，说实在的，因为我的感觉，我为什么要分享这一段呢？我的感觉，以我本身的就是实验结果，就是各派的宗教呢，就是治标不治本啊。你要有所改变呐，只有超码这个系统才有出路。就是如果我们在超码里面就是听话照做，如法实修。都一定能够得到我们想要的一个圆满境，这是事实，这是我本身实验过来的一个真实的这一个故事哈。我也希望在这里分享给各位学员们，让大家知道要好好珍惜老师这个超码的系统，真的只有它能够就是提升我们的灵命，只有它能够改变我们的生命地图。只有他才能够让我们离苦得乐，这是我们今生最丰盛的收获，也是我觉得很有福气，能够跟随老师修行。我也希望就是再往后呢，我能够发挥更大的，就是我的度人的，就是能够尽量度哈，因为在我的。就是面包店还有分店，我都有放很多老师的书籍哈，希望能够借由这些书籍呢，帮助更多的人。我相信可以帮助我，也可以帮助别人哈，所以大家一起努力哈。我也希望说借我小小的分享，能够带给每一个人一个更大的启示，一个更大的动力。大家一起加油，感谢大家的聆听，谢谢哦，谢谢品珍，谢谢。